coupled 在一起。那我们现在不管你从任何角度来看，我们基本上还没有能力去理解这么多回路 coupled 在一起的时候，他们对外界，我们外界的这个反应可以很多元，他会做出什么反应来啊？所以这个我觉得是对生物学家来讲，这是一个也许是一个比较更 realistic 的一个问题，是可以 approach 的。这个是一些朋友在 Will 我们不是没有在看，然后里面的一些生理这个解剖结构不是没有，我就是今天讨论的议题，着重在说，不管你说什么，你有没有回答问题，这是一个比较抽象的内容。比如说谈到那个主体性的问题 ，Mango 那个主体性 ，Mango 的确是哲学家的思维，他就讲，你会有一个主体，他不一定说是脑产生的，但是你会有一个主体，这个是客观哲学无法解释的。可是我们在看这个问题，在看 Mango 的问题的时候，是会去看你讲的神经生理的结构。比如说，主体性是观点，那我们要问的是，脑是哪一些区位，让你作为一个人或者一个生物体，就产生在空间上的一个定位，然后从这个定位产生你的观点。那这个很 lucky 的，2014年的诺贝尔奖就是 GPS 脑中 GPS 的那个神经结构发现啊。但是我觉得现在很多不同的发现就是还没有 find together， 像脑干一直到最脑干的最顶端是上丘跟下丘，对不对？有四个东西，四个都是四叠体，那四个上面两个是视觉跟视觉有关，下面两个是听觉有关。那脑干加上这个脑干，再加上这个丘脑，再加上这个hippocampus 的这一区，还有 insula 这一区的话，基本上跟空间定位有关，跟空间定位有关，就是说。它会形成一个自我，但是这个自我是没有意识的，但是它是神经生理基础。就在这个基础上，那我用针刺你，我用火烧你，你会有感觉信号送进来，送进来以后，这些感觉信号不是孤立的、各自存在的，而是它会被整合到，这是我的痛，这是一个我，一个自我在痛。那这个整合就是靠这个观点再整合进来。那这个观点呢，不能是一个功能性的概念，它必须有一个解剖结构来支撑这样一个功能性概念啊。那的确是有。那你提到那个 CRISP 这个东西啊，它可能就像底片的那个 neuronal global network， neuronal global output space model， 就是说在脑的某一区应该是在 prefrontal lobe， 那一区有一个特性。就那一区的脑细胞呢，它是伸到所有的区去，它是跟全脑有连接，所以迪汉跟他的支持者认为说，所有的刺激进来，这些讯息必须传到那里，那好像是一个黑板一样，一个 blackboard 一样，必须传到那里，它不一定要再传到脑的各区，但是它在功能上，在结果上，它是可以传到脑的各区，是它是 available to。这个是很需要的，所以我讲那一区如果受伤，你的意识应该都没有了。那我稍早讲的时候，我对底片的看法觉得不满意，因为不管你提出怎么样的结果结构，或者你提出怎么样的一个神经证据，一个问题永远在那里，就是为什么这些作用会产生我们所说的那个方式。那定位的比较容易处理，因为定位就是。你对自己的身体的讯号，你对体内器官的讯号，还有你这个透过听觉跟那个跟视觉，听觉主要是眼动，眼睛的移动，还有、视觉是眼动，透过这些东西，你的系统，对你的身体
会在空间里面去定一个位置，自己这个身体会知道我从哪个空间方位去 perceive 跟我身体附近相关的这些讯息。这不是没有，是有，而是这些都没有办法解决那个 David Chalmers 的 heart problem。 那至于 Cholia 的问题，那不是老问题。我用那个 Nagel 的文章是老文章，但是我认为那个比较生动。其实我们可以丢掉 Nagel 的讲法，就是感觉的质感，你各种痛啊、音乐啊、声音啊、视觉啊，你会有个质感。这些质感就是在脑里面都是电化作用，不是电就是化学的。那其实这些作用都是 universal， 在你的脑里面都是一样，都是这个在正电、负电离子透过细胞膜的里里外外的交换，然后产生一些 neurotransmitter， 这个全球传递。我想这是你30年前到中研院讲的细胞传递的语言。那30年来没有什么改变，就是这样。记不记得30年前我请你到中央院演讲？是有，但是我刚刚可能要讲清楚，我要质疑的是说，好，即便我们有这样的神经结果或者功能上的证据，我还是没有办法解释为什么这些神经作用会产生红色的感觉，另外一堆神经作用会有酸甜苦辣，在另外一堆神经作用会让你这个情绪起伏等等，这些心灵层次的这些感官经验，还有情感，还有自我，还有道德价值，这些东西怎么从你的脑袋浮现出来？我知道有很多的哲学家，尤其是本内，他是非常看重这个生物观点。那事实上他的立场就是我们的这个脑，我们的 mind 或者说我们的 consciousness 是来自我刚才讲的来自生物体，然后这个生物体之所以是这个样子，这个是经过很长时间的演化才能够到达我们现在这样子的状态。所以我刚才提到说 artificial mind，也许不需要区别说啊，对不对？我们说想象啊，就是你感觉就是说，你就是把电脑的去把它组合起来。其实我想脑神经的这个数目，你不管是百亿千亿，那个不是问题，因为你现在已经有足够的地图去组合，有这么多的这个。我的意思说，我认为这个硬体的数目不是问题，而是说，当我在讲 artificial life 的时候，我的想象是说，我们 go back to 最原始，比如说动物的精子卵子，在那个 stage， 让他们，我们如果能够做出，对，也许我应该问你，一部分 single cell 不行，但是现在不行，我的，而且我的立场，不，你说以后也不行，你说一个 cell， 那你现在是在质疑演化论吗？我们现在完全只是在，不，你现在，你现在，我们现在做不到，这个我当然知道了。就这个我们现在能够做出一只人造苍蝇，那就是1000人都可以讲都不值得。现在我们在 declare 把我们，你认为说 artificial cells 现在做不到还是 never ever？ 我觉得永远做不到啊。简单来说，我们把一个细胞所有组成成分的分子，对，把它摆在一个 test tube 里面，对，啊，然后试着去 manipulate 这个 test tube。然后你会看到一个 living cell 出现，我觉得这是 mission impossible。不是，你有个 argument， 你现在告诉我的是结论嘛？你的 argument 就是说有什么样子的物理化学定律说这个做不到？就是说 we know nothing about the basic principle of assembly。这个不是，这是我问的不是这个问题，就是说你有什么样子的这个科学的理论的观点说这个是 never ever 做得到？就是我对现在生物学，我对现在所谓的 single cell， 以后有没有可能，就我们的生物学的知识进展，对于知识有没有可能做得到？我们有一个 artificial cell 做得出来？我现在完全，我现在以我的对生物学的理解，我完全没有办法，我
我完全例如说了啊，例如说细胞膜，对不对？我们有什么亲水性、疏水性，对不对？那就是说像这样子能够让一些物质进出，然后就慢慢的经过更复杂的一个演化，我们产生了例如说新陈代谢的过程，对不对？可是它我们现在基本的假设，可以说这是假设，假设也许还不是完全的，可是你这个 science 是。work is 这个 hypothesis 就是说我们这个物理化学过程是可以来解释细胞的运作，而且你可以理解它的运作的什么，那有没有可能将来有一天我们可以 assemble 出一个 cell 出来，就是 cell 出来，如果可以的话 OK， 这个是我还不知道，我的观点就是说我不知道有什么方面的分数的 complete to do so， 也许你可以告诉我 I don't know， 我认为是我现在不知道，我认为是没有，如果将来是可以有 artificial cell， 那我就可以 imagine 我们去 produce artificial sperm， OK， 然后 artificial egg， 然后在那样子的情况底下，经过一个演化的，包括说 development， 我们生物学对 development 的理解，就我的理解是说还很不足的， OK， 然后经过一个过程，我们可以终于看到一只老鹰，你知道，我们有 sperm， 然后。这个发展和 development 的过程，然后产生小鹰，然后一开始有本能，有 instinct， 然后最后有某种程度的这个 mind。OK， 我现在看不出有 fundamental 的逻辑上的有说这是做不到。我只说我的 thesis。那个 Stanford 哲学家 Dresky 提供逻辑上的理由，他认为。Artificial cell， 我们用最简单的系统好，你在实验室做出来的话，它跟 real cell 会很大的差别。差别在哪里？因为它没有 history， 它没有历史，它的历史是演化史。就说，即使 even 一个 single cell， 它是在自然世界里面 for unknown reason 形成的。这个形成的过程呢，是。会让这个 single cell 它是 rooted in 它的 environment， 就是理论上来讲，细胞的历史是写在它的 DNA 里面，就是这样子很简单。我在这打个岔，就是所以看到我们下一场的辩论可以讨论什么，但最后一个问题非常简单。真的吗？哦，对，那其实我有两个问题，选一个就好。那我想问高老师一下，就是说从物理理论的特性来讲，我们会觉得物理理论会是一个好的理论，通常是它有很强的预测性。那我们如果把这个特性放在这个化理啊，就是说意识感觉上面的意识这个纯粹的感觉上面，不是说嘛，就纯粹的这个化理啊问题上面会有一个很大的问题，比如说我们很难预测化理啊在某一个系统当中它会是什么样的，就像是点子的问题一样。那比如说我可能可以预测说我的系统经过某些改变变成另外一个 state， 我可以预测它的 function， 我可以预测它的 input output， 那可以预测它的不同时间上的 state， 但是似乎我们还是很难去预测说我就算知道这些知识，那到底在那样的系统 state 上面会有什么样的感觉。那回到原本的理论的问题，就是说，如果我们现在描述物理世界，用这些物理定律跟模型，就是要描述这些现象之间的关系，然后找出一个漂亮的 pattern， 那似乎这个 quadria 并没有办法包含在这样子的一个好的物理模型，因为似乎是我要知道这个 quadria 会变成什么样，一定要观察者的 state 变成那样的 state 的时候，我们才会得到这个知识。但是如果我没有变成本我的 neural structure， 似乎我是没有办法得到这个 quadria， 也就是说我们物理上面的模型跟定律没有办法预测 quadria 它的变化性，就是未来的状况。其实你只是在陈述一遍，就是说这主体性是一个难解问题吧？啊，也就是说你这个你的研究的对象，对不对？这似乎有一个你垂死的鸿沟，那你没有办法。我想这也就是班本说他想不出说该怎么处理这个问题。其实罗素讲，在某个角度来讲的话 ，consciousness 是最简单，因为每个人都知道 consciousness 是怎么一回事。
实。OK， 我们不知道地球是圆的，可是我每个人都是空穴是空，所以这个我没办法回答你的问题啊，因为你就是在描述说这波利亚是一个难解的问题。不过我觉得我的问题比较像是说，如果把它分放在科学哲学的框架下面，那这一个波利亚这件事情是不是很难把它融入到我们现在的知识中？就是接续来问我，就是留给身为一个主持人的 privilege 的最后一个问题，就是我想要，就是剩下的时间，我希望两位可以用很简短的时间来讲说，就是好，我们都希望能够得到一个 hero of everything， 然后这个 hero of everything 是包含意识，那我们也知道说我们现在就是欠缺的是什么，那我们接下来要怎么做，或者是从两位。科学家的观点，就是科学，就是物理学家的观点。我们 together， 我们可以怎么样去 work on 这个意识？我先讲好，你有 last word， 因为你在这边 always 有 last word。我先讲啊，我会期待，这我自己是没有能力，我会期待想要知道，就是我刚刚问的波，因为我不知道有什么。逻辑上或者什么基础，目前科学的知识上禁止 artificial life 的出现，而这我所谓的 artificial life 指的就是要有 bottle history， 所以我说我并不是说我在实验室之间 assemble 出一只苍蝇出来，我对蚊子有极高的敬意，你要知道它的反应真的我有极高的敬意，先不要讲到老鹰或者说人了 ，OK。也许还蚯蚓就已经有了，这个达尔文，这个其实我们讲到蚯蚓，因为我曾经在介绍的时候引用到这个达尔文，达尔文就说蚯蚓有某种程度的 mind， 因为它不只是 instinct， 只是有那种反应的那种。那所以我是希望这个，我认为这个是应该是可以有 scientific approach， 就是说我们能不能做出 artificial cell， 然后以至于可以有 artificial strength， artificial egg。然后我们让这个系统会有一个它的历史，而长出一个 artificial life。所以 artificial 是 in the sense 说，我们的 beginning 是我们人力，就是 through artificial means 去创造出来。如果这个过程有，那我相信你有 artificial life， 很可能 including history 就可以有 artificial mind， 或者就是会产生这个 mind， 因为这个 mind 一定跟记忆力有很密切的关系。那这个记忆一定是跟 history 有密切的关系，所以只是补充或者说回应周教授，就是说，我觉得我们并没有忽略掉生物的这个情形，而是说我们谈论的这个议题，像波利亚这样的议题，似乎是一个这个理念层次的一个问题，那它似乎并不直接要跟这个具体的这个生物学的知识有关系，可是可能。我说过，有一些专家认为说，你做这样子，可能你就把洗澡水连小孩都跟这个丢掉了一样，因为可能这个是没有办法去区隔。可是，在过去我所知道的这个心灵哲学的层次，的确比较强调在理念层次的这个看法，所以最后last word就是让孔老师。刚刚张老师讲的那个 history 哈，有点 wishful thinking， 因为这个生物演化史重来一次的话，那个分化的那个分叉点，可能就不一定走到今天。所以你用一个 single cell 去让它 grow through 这个 evolutionary 的 history， 你可能得到一个三头六臂的怪物。你要说它能够发展出像我们human being，可能那个几率都不高，因为这个历史重来一遍，你知道，今天的走到今天，这个自然界走到今天，有太多的意外，太多的意外，产生今天这种样子，所以这会让一些物理学家觉得这是不可能的，我们世界会长成这种样子是不可能的，除非这个世界就有我们特色的，对，就是姜辉勒的观点嘛 ，participatory。参与宇宙观嘛，就是这个宇宙是因为我们的参与长成一个，就让我们适合生存这样的一个世界嘛。所以 artificial cell 丢到历史里面，然后发展出一个具有 mind 的 organism，
只要是真的有历史，这是 Dresky 的观点，哦，这个 Stanford 的哲学家，他有名的论证就是说，突然打一个雷，然后在郊外，一个雷打出一个 Swan Man 出来，一个沼泽中的人，一个巨雷产生了一个沼泽中产生了一个人，他是瞬间这个在这个 Artificial Land 制造出来，然后这个沼泽人有没有卖？这几乎都没有，他没有论述的理由就是他没有历史，他没有告诉跟我们人一样的那个 biological 的演化史。那回到今天的这个辩论的主题哈，大概没有满足主持人的期待啊，我们打架打得不够爽啊。不过因为我是最后发言，所以我是在很麻烦一点，就说今天不管你从生物的角度也好，从计算科学、人工智慧的角度也好，或者从心理学的角度也好，其实刚刚我们这位朋友讲的就是意识跟经验没有办法被纳入这整个物理科学的架构里面。这物理科学想尽办法告诉你为什么，但是总是差那么一点，我们老是觉得不够，为什么这样？这个现在物理学、物理科学没有办法把最后一里路走了。那这个时候就说，你再project出去，是不是再过100年够进步了？就可以解决问题。我觉得如果你是在一个物理科学的架构下再走300年都一样，因为这里面可能是一个根本假设的错误，除非我们改变这个根本假设，不然的话这条错误的理论就一直走下去。那我们改变一下，就是我的 proposal 就是说把意识当作最根本的存在。那如果这只是哲学家的看法，那可能再过300年还是哲学家的看法，但是我之所以会改变看法，刚刚谢老师说我变了啊，其实我是被物理学家影响的。我一开始就讲说，这各种理论在哲学史上无奇不有，没什么稀奇。但是哲学理论它是一个逻辑上、概念上一个论述。那你今天读这篇 paper 被他说服，明天读相反的 paper 被他说服。然后反正走出教室这个东西就忘光了，太晚了。然后那物理学家有没有提供一些 alternative？ 有，是有。那有一个长期有一个悲剧人物叫做 David Bohm， 大家都知道这个人吧。他其实那个原子弹是他的博士论文的产物，可是因为他是被当作社会主义的共产党学生的那个左派运动的一份子，所以他在伯克利跟那个 Oppenheimer 做研究嘛，哈，结果他是被当左派分子，所以呢，他不能参加曼哈顿 Project。可是因为他博士论文跟曼哈顿 Project 有关，所以美国的国安单位 CIA 的就下令他那个论文跟他本人都不可以看，而且禁止讨论。那 Oppenheimer 是他老师，他在曼哈顿发展里面就是研发出这个原子弹出来，可是他就被当左派。那 Princeton 聘他去当教授，但是不久他就被这个马克思主义，当时的马克思主义，他就被赶走，被 Princeton 解聘。所以他是一个一流的物理学家，但是在美国无法谋生。他找到巴西去教书，后来又到英国，后来又轮转，到最终有没有回到美国，也不记得了。但是 David Bohm 他一直是一个异端，他认为世界是决定论的，那这一点我存疑，以后这个他的理论应该可以被修改。就他跟爱因斯坦一样，他认为上帝不玩骰子，是决定论的观点。那个有名的理论也是长期被忽视，叫做 Hidden Value这个理论。但是 Bohm 他后来晚发展的是，他认为世界的最根本存在是一种 consciousness like， 像意识这个东西的，但它不是 individual consciousness， 不是你，不是我，它是一个 universal 的 consciousness。那个地方其实是
包含了这个质变的所有可能的讯息都在那里。那这个它本来叫做 MPKO 的卷入秩序，就是讯息都被卷进到这里面来。那我们的世界呢，我们现在经验到的世界是展出秩序，就是从这个基本的存在开展出来的东西。那这个东西呢，我们这个世界还是会被回收，但是说到那种又可以开展出来。所以你今天活了一辈子，然后死掉了就被回收了，再过下一次可能开展出来变成就跟你不太一样的人，但是说到那个同样的你可能又被丢到这个世界一次啊。所以这个世界其实都是下面的这个最基本的存在跟我们这个我们经验到的世界之间，它用一个叫做 Holo Movement 永动永恒运动永恒运动的一个产物。那他讲这些东西，因为我一样刚刚高教授谈到的是我只能读自然语言学，那这个 David Bohm 知道有我这种客户，所以他很多资料是没有方程式的，但实际上他都有方程式，都有 mathematical equation。 那这个东西就是有他自己的一套。那所以最近突然大家物理学东碰壁西碰壁，最近突然多出一大堆，尤其是欧洲叫做 Bohm's Mechanics 的 Institute， Bohm 的 Mechanics 就一大堆突然对 Bohm 的力学产生兴趣，很多人在研究嘛。所以我觉得说这是一个可能性，这是一个可能性，就是你把意识当作一个最根本的存在，是有物理学家一堆物理学家在做这个发展。那我们就看这些物理学家做出什么东西来，能不能处理那个难解的问题。像我们现在在这里，那我知道各位也都对艺术文明非常有兴趣。那我们就是各个来自不同领域的，包括生物学家、脑科学家，我们可以怎么做，怎么样一起是在这个问题上着力。我没办法直接回答你这个问题，因为我本来就是业余的。其实这是很好的问题，说不定我们应该从一个具体的问题，我们开始怎么共同思考这个问题，然后开始合作，对不对？因为大家的 background knowledge 不一样。我只是因为听了这个彭教授讲，但我想起，也许我应该在最早就谈，在一个某种模糊的角度之下，你们今天所听到的 dialogue 是理性主义跟经验主义的 dialogue。OK， 那这个好像这边呢，也许现在不是很时髦了，好像这个是已经过去了。If not settled issue, but it's history. OK， 可事实上，这个像这个你总是你有一些这个可以找到一些现象、一些情境，好像不是单纯的理性主义或单纯的经验主义能够说明跟解释的。简单讲一个例子，就数学。How is mathematics possible？ 这个又是回来康德已经问的问题，到现在你怎么谈？所以。好了，这是可能多数人不一定知道什么是叫理性主义和经验主义，我也不是很清楚。不过我想在座的这个哲学系的学生应该清楚说，这个其实这个议题还在，就是等于说洪老师就是觉得说这个是理性主义为主，对，那我是经验主义，对，啊，对，信用，对，不，会变角色，对，不过我想因为讲了，我想好像这个字也没有明显的出现，我觉得值得明显的把它。这个点出来，仍然是一个有趣的议题。OK， 你就可以思考一下数学怎么一回事，为什么这个有就是真的几千年前柏拉图就有柏拉图世界的一个说法。OK， 可以跟今天的这个啊 ，quality 啊，或者是 mind 这个好像有某种遥遥的一种内在的一种类似性。好，我们讲内在有某种这个类似性。OK。提到刚刚应豪老师提到这个问题，我觉得刚好我们有一些想法，是可以怎么做？问这个哈。那台湾因为我从1992年开始，因为我的同学叫 David Chalmers， 那我做神经网络，他做意识，然后他从我学神经网络，我从他学意识，后来毕业以后啊，他继续做意识，那我做神经网络，就是觉得。脑科学还没有太大的发展，这个 neural network
短期内不会有什么进展，可能要再等到二三十年啊，所以我就决定更换跑道来做意识研究。那这个选择是对的，因为如果去查 neural network 的研究论文的话，差不多从1990到2010之间，差不多是空白，或者说论文很少。可是10以后呢，又突然又大爆发。为什么？为什么大爆发？因为很多商业公司 ，Google 啊这些进来了 ，Microsoft 啊，还有什么 Amazon 啊，都进来了，都发展 AI。那他们就从1980年代、1970年代已经发展出来的神经网络的理论，去找一些想法，然后凭借着像 Google、Microsoft 这种大公司，他们有 Big Data， 有 Big Data， 然后就设计一个简单的神经网络 ，Big Data 一乱 ，AlphaGo 就出来了，然后就带动了一些莫名其妙的奇奇怪怪的讨论啊。那应该来问我这个专家啊，两边都很厉害。那这几十年来呢，意识研究其实有很大的进步，尤其在国际上。那台湾我1992年开始推，那也开始把台湾跟国际的意识的研究的社群结合在一起。那2018年我们在台北办了AC， 就是一个最重要的意识学会国际学会的年会，第12届年会在台北召开，来了300多个。这个论文，来300多人来发表论文啊。那从2008以后，台湾在国际的意识研究上就举足轻重，就没有分量。我们也参与了两个主要的团体，另外一个是 TUSAN Conference 啊。那我也带出一些学生，但是数量是有限。那一开始90年的时候，90年代我在招募人，叶树林啊、杨根成啊，他们都不理我。因为他们做那个没有拿不到钱，他们不敢做了，他不敢做，所以其实蛮孤单的。就说这是哲学在冲，然后这个神经科学、心理学，大家不敢进来。2008年开始有一点点转机，但是也不是那么明显。就是到这一次，我们在这个高教授设计的这个 case， 在台大这个9场的演讲系列。啊，大家都很积极的参与了，其实气氛改变了啊、哦。但是国际上的进展又更快往前推了，而且跟人工智慧都结合在一起。那台湾还是我一个孤零零的力量。那最近我们在台大办这个演讲系列的时候，台大的一些朋友对这些问题关心的一堆朋友，像谢光洲啦，还有一个电机的大佬啊，这方面都有。对啊，还有。高永泉教授啊，哦，等等，很多台大的朋友啊，梁根成啊，他们都态度都改变了啊、哦，就是说，我们应该有自己的那个 society 啊，所以他们就一直 push 说，就我们杨敏来筹办这个 society， 我们打算这样做，就是成立台湾意识科学学会。那这个学会成立起来以后，在今年的11月。我们运宏老师跟日本那边合作，要在阳明办一个学术研讨会。那这学术研讨会的一个目的，就是在这个学，它是一个成立太平洋环太平洋地区的意识研究学会的一个起点。那为什么要成立环太平洋地区？因为我们不要美国太霸道啊、哦。那就是从澳洲、纽西兰、澳洲，然后。新加坡、香港、中国、台湾、韩国、日本，那中国是虽然有13亿人，可是根本没几个人做，没几个人。所以土长在上海开学术研讨会，就是亚利桑那大学到那边去办土长的会议的 conference。那整个这么多中国学者里面呢，就是被邀请做 keynote speech 没几个，那就有三个做 keynote speech， 其中一个就是我。另外两个是科学家，哲学家在中国的哲学家一个都没有被邀请，那后来因为闹翻了，所以就搬到圣地亚哥去了，就是那个亚利桑那大学跟这个上海的办国当地的那个 organization 有个闹翻了，互相告来告去，这样的告，所以这个部长他们就搬回圣地亚哥去开，这是一个蛮遗憾的，就是没有在上海能够召开。
但是不管怎么样，就是说，就中国的那边的这个学者人数还少，那台湾反而是好几倍比他们，所以日本的话那一方面是看觉得说，在这个研究的能量是台湾最强，韩国也没有很多，就是整个东亚地区就是台湾最强。那所以我们希望十一月这个全智会议办起来以后，那我们台湾的医师学会也成立起来。整理起来以后，这台湾的学位是参加这个整个Pacific Rim 的这个 association。 那我讲这个干嘛？这是一个发展的历史跟架构。那也希望说在场有兴趣的年轻人是未来，蔡英文讲的，对不对？年轻才是未来，我们老了不要吃垮年轻人啊！我们都是明朝啊，大家要看好吃一点。但是真的，年轻人才是未来，真的啊、哦！那我们这个学术的那个 generation 变化很快，变化非常快，就是十年就一个新生带出来，所以你不要认为你现在只是硕士班的学生，十年内你们都变助理教授，就开始独立的在做研究了。所以我们需要这个人才代代的这样，那这些蠕虫怎么办？但是要蠕虫很久了，我希望蠕虫们。